最近开了电动车哈，好多车的内饰都是纯白色的内饰哈，我已经让这个车弄得快有洁癖症了。你看这里边，凡是你触手可及的地方都是白色的，一定不要穿着蓝色牛仔裤坐在白色车的座椅上，特别容易留颜色，而且去不掉。你看现在这个白车，你随便一看上面就有黑点，就在车上常备一瓶泡沫清洗剂哈。如果你觉得车有问题，你就这样一喷。 然后等它略微泡一会儿哈，然后拿一块干净的毛巾擦出来就可以了哈，给车辆的内饰使用。你像家里的沙发呀，这个皮子啊，这孩子经常坐的地方比较多哈，用它也是可以处理的哈。你看效果很好，利于家里大扫除啊、车内大扫除啊，这个东西都是可以用的。